2011年吧，开始复刻宋代的菜，试一下在家里做这种类型的菜去招待朋友。原宴总体应该有35道，都是从古籍里面出来的。我是一个80后广州人，现在在上海生活。之前有给梦华录做过饮食方面的顾问，挺喜欢古籍的。08、09年看了一些，像《武林旧事》《东京梦华录》里面有很多饮食的名字，但它没有做法。那会儿我们刚搬家，大家就喜欢一起聚餐，然后我就想，要不我们就可以试一下在家里做。一开始从饮食资料找起吧。复刻的第一道菜，鲫鱼夹蛤蜊。鱼片在汤里面一焯的时候，它是有点卷的，远看就很像一盘蛤蜊肉，当时就很震惊，它真的可以做出来。我们就说，那我们继续做吧。古人常说不时不食，所以宋宴我们就按季节来做。蟹肉橙也是宋宴里面我们比较喜欢的一道，非常有秋天的感觉。橙子是有酸味的，可以带出螃蟹的那种鲜甜感。收集宋代的食谱，我元代的、明代的、清代我全部都得要看一遍。元朝虽然非常的大，但它留下来的饮食资料太少了。北方那边它记载比较多的菜就是羊肉类的。江南江浙这一块就是关于海产的很多。元宴我们分南席和北宴，有35道，下酒的冷盘，羹汤有，热荤菜有点心，饮料、甜点。南席呢，我推荐的菜是青虾卷串，用虾来做的一道羹汤嘛，把壳剥下来，虾肉就可以改点刀，壳是不丢的，要把它熬成汤，然后就用这个很鲜的汤去把那个虾肉给串一下，受热的时候一下子就卷起来了。这道菜真的很巧，一点料都没有浪费。北宴呢，我推荐的是柿糕。生活中好像很少会用到柿饼来做糕点，里面还加了红枣、糯米粉。蒸熟之后呢，加上松子和核桃碎，然后把它和成一个糕团，浇上蜂蜜来吃就很好了。元朝烹饪方式和调料跟现在也挺像的，反正有蒸的，有煮的，也有油炸的，盐、酱、醋。元朝比较特别的是它记载的一些外国菜，蒜香酸奶酱，是你现在去伊朗啊、土耳其啊都可以吃到。我读的是美术史专业，写宋宴或者元宴的话，就跟我们写论文差不多了，无缝连接了。我在检索资料这方面简直是无所不及。好的本子很难收，特别好的一个拍卖都要20多万，你就整本的翻，花了几个小时就为了找到一句话。看到那些古代菜，我都会找很多几10年前的菜谱全部对一下，技法其实是一直在这样流传下来的嘛。难点我觉得主要是当时的食谱它写的不是很清楚，所以有一些真的是需要脑补吧。第一遍是比较简单的复刻，然后后面就会改它的造型啊、调味啊，还要做几遍、10几遍。宋宴11年开写，18年8月份出的，元宴可能4年吧。7点钟起床嘛，8点多开始工作，只工作到下午6点钟，然后去接小孩。一开始的时候他还小，等他睡着了我才能工作，我就熬夜，就不停的熬夜。赶稿的时候我可以连续赶28个小时，拼命的买菜，见证了整个菜市场的变化，它好像流行的品种也换了，很好玩。我妈她说你要去干嘛我就支持你，没有那种很急迫的我要去找一份工作，几乎没有。我真的是一个特别宅的人，我非常喜欢就一天到晚对着电脑工作，因为我没有别的爱好，物欲很低的。我正在写明宴，估计可能明年会完成。